各位师兄，大家好，我是易筋经研究院的传承教练。接下来呢，给大家讲解一下我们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容易犯的一些错误以及如何纠正这些错误的练功方式。好，首先我们来做几个秘法吐纳的正确姿势。好，收一下功。好，各位师兄，我们在练习秘法吐纳的时候，有很多初学的师兄呢，很容易将我们的秘法吐纳的一些动作做得不到位，做的有些偏差。具体呢，我们接下来逐个讲解。好，首先第一个错误。第一个不正确的地方，比如说从我们的头部开始，头部有的师兄呢，我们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头部没有达到一种虚灵顶劲的状态。有的师兄呢，他的头部会往前伸一些，或者说往后收的很多，这个都是不正确的。也就是说，我们的虚灵顶劲做的不到位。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我们的师兄呢，将虚灵顶劲这个没有做到位。我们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虚灵顶劲如何到位呢？就是说，刚开始大家有可能是这样做的吸气、呼气，吸气、呼气。这个时候呢，头部呢是略微向前伸的一种状态。还有的师兄呢，收的太过了将这个下巴收得太过脖子产生僵硬，是这样做的。具体我们在练习的过程中呢，达到一种虚灵顶劲的状态，就是说我们要求脖子不能太向前伸要略微向回收一些，收下颌，脖子呢微微向后靠，尽量贴住我们的衣领。产生这种虚灵顶劲的感觉。这个贴住衣领呢，也不能太过用力太过用力的话，用力过多，这个脖子就会有些僵硬，并且呢，会明显的往后靠这样的容易造成我们脖子肌肉紧张以及这个经络气血的不通畅。好，这是我们第一点。第二个，我们要求在做我们的秘法吐纳的时候，有的师兄呢，他这个含胸含得太过了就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吸气、呼气，吸气、呼气，吸气、呼气这是第二个不正确的地方我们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你如果说这样做的话，容易造成就是说你这个习惯是不对的，然后呢，容易造成这个气机的不畅气机不畅。正确的做法呢，我们要将我们的胸腔呢略微打开一点胸腔略微打开一点，不能够后背后得太多，后背后得太多。好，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我们有的师兄呢，在做秘法吐纳的时候，这个容易前后摇晃前后晃动，腰部、胯部摆动腰胯摆动不起来比如说有的师兄在做的时候，这样子在做秘法吐纳这样子的做秘法吐纳，有很多师兄呢，尤其是腰部活动不灵便的师兄很容易产生这种现象有的腰椎不适的这一块腰部僵硬的师兄很容易就做成前仰后合这样子来做。正确的做法呢，其实是我们上身不动腰胯在前后摆动，好像一个钟摆一样在前后摆动，前后前后前后。好，如果说各位师兄，如果说产生刚刚
刚才这种现象的时候，我们需要着重去锻炼我们的腰胯的摆动能力啊。首先，你可以略微的向前弯点腰，也就是说，我们如何去更好的把这个腰胯给摆动起来。有2个要点，第一个，你要适当的向前弯点腰，可以想象一下向前弯腰捡东西的感觉，但这个弯腰呢，不能弯得太多太过，微微向前弯点腰就行了，有向前捡东西的这种感觉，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同时呢，我们要把我们的尾巴骨呢向前送，尾巴骨向前送，这样子，尽自己最大的努力向前送，让自己的腰部完全的顶起来，让后腰这一块完全的顶起来。好，这是吸气的时候你要这样做，呼气的时候呢，我们的要尽力的让我们的腰部呢就是胯部往后摆，往后摆，想象一下翘屁股的感觉，要翘起屁股，屁股翘得越高越好，达到我们的最高的状态，把屁股翘起来。我们来找到2个点，然后前后这样的不断的运行，不断的摆动，这样子来锻炼，逐渐锻炼我们的腰部、腰胯的灵活性，让腰胯的摆动越来越顺畅。好，这是一个点。好，接下来讲下一个点。如果我们有的师兄呢，在做密法吐纳的时候，这个裆部没有撑圆，这个裆部呢，它是一个夹起来的状态，裆部没有撑圆，这个时候呢，做起来的，就感觉软弱无力的感觉，这个也是不对的，其实我们在做密法吐纳的时候，我们要求腿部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支撑性的作用，要让这个腰裆胯给打开，裆部撑圆，这样子我们的气感才能够逐渐的产生。因为气喜圆不起方，裆部撑圆，这样的气感逐渐的才能够产生。好，这是一点。好，还有的师兄呢，他的脚部我们的脚趾抓地以后，脚趾不抓地或者用力不够，他然后在做的时候是这样的一种状态，就是腿部一直在动，腿部一直在前后晃动，而我们要求呢，正确的做法呢，是要求我们腿部是不能动的，腿部不能动，保持稳固，腿部不要动，吸气向前，呼气向后，也不能一蹬一蹬的，一蹬一蹬，有的师兄做的时候，一吸气腿蹬直了，一呼气腿弯曲了，一吸气腿蹬直了，一呼气腿弯曲了，这也是一个不正确的一种练习方式。好，我们想让我们的腿部动呢，首先我们要保证我们腿部的稳固，就是说我们的膝盖首先一定要保证这个圆裆部撑圆，然后呢，一个要点就是说我们的膝盖要向两侧给外展展开，外展展开之后，要让我们的大腿部外侧要用力，肌肉要用上力，这个时候呢才能保持住稳定性，腿部的稳定性。同时呢，我们呢要求脚趾头要抓地，用力抓地。好，这个就是我们在做密法吐纳的一些容易犯的一些不正确的方面。好，谢谢。